云峥坐在马上，瞅着面前的惨状，他的眉头皱了起来。正要说话，一匹马从云峥的背后窜了出来，一个身穿提青丝服饰的中年汉子，在快马经过辽国老将身边的时候，借助马力，一刀就将辽国老将的首级砍了下来。因为人已经死了一阵子，所以没有多少血液喷出来，插满弩箭的身体也仰面朝天倒在地上。在众人鄙视的目光中，那个提刑司的汉子下马跪在云峥面前道：“请大将军治卑职赞越之罪。”云峥点点头道：“下回不要这么鲁莽地从我背后催动战马，会被亲卫射杀的。这次算你疏忽，饶你一次，自己去军法司领30军棍。”诸将听闻云峥只是治了此人的赞越之罪，却没有理睬他擅自砍掉辽将头颅的事情，都有些不解。再伟大的敌人，也没有一个卑微的自己人重要。云峥说完之后，就打马进了居庸关的关城。居庸关里，除了宋家铁甲发出的铿锵声，战马蹄子踏在青石板上的轰响外，听不见任何城市的特有的喧闹声，也看不见一个辽人的身影。云峥没有在西面的城墙上多加停留，这里的关隘虽然险峻，却已经成为过去。他穿过城关，直接来到东南面的城墙，向前看过去。目光虽然被群山阻隔，他却知道只要过了这几座山，燕京就在眼前了。百里之地只是战马半日的路程而已。大队的辽人正在向燕京方向撤退，或许称之为西金府更加恰当一些。西金府这个古怪的名字存在大地以及史册上的时间不多了。云峥看过王安石制定的新地图，那上面把西金府叫做燕州。辽皇如今就在燕州，他在等待宋人把答应自己的财宝运过来。云峥不知道辽皇哪里来的信心，认为宋人会如约把财宝运过来。敌人最需要的东西，无论是庞吉还是韩琦，都没有任何可能交付给敌人，除非那些东西能够加速辽国的衰败，才有可能送到他们手里。他现在最缺的其实就是各种军资、粮草、兵刃、铠甲、战马，这才是他最需要的。得到那么多的财宝又有什么用处呢？难道说他认为只要有了那些财宝就能换取自己需要的一切？兵不血刃拿下兼程的感觉如何呀？文彦博笑嘻嘻地出现在云峥的身后，他的情绪很好，尤其是在发泄了怒火之后。我以为你会砍下那耶律洪景的人头呢。文彦博探出一根兰花指，弹弹自己的高帽，笑道：“杀人绝对不是最好的泄怒的法子。耶律洪景不过是一条苟延残喘的老狗，老夫杀他得不到任何的愉悦，留着他的性命，以后才好继续羞辱他呀。”云峥笑了，指着燕州的方向道：“怎么，你还准备以后和他们继续打交道？”文彦博笑道：“这国与国之间呢，就是这副样子。今天你强大，明天我强大，谁强大谁就主导话语权嘛。当年大宋三路兵进西夏，结果大败而归之后，如果辽人乘机撕毁澶渊之盟，与西夏李元昊夹击大宋，大宋甚至有覆亡之忧啊。为了让辽人放弃进攻大宋的想法，我们不惜一切代价蛊惑辽皇向西夏李元昊问罪。兴平公主之死
给了我们一个很好的借口。于是上代辽皇御驾亲征西夏，在河曲被李元昊打得大败而逃，至此我们的心才安定下来啊。我们之间已经没有任何联盟的可能了。不过可惜的是，大宋、西夏、辽国三国鼎立的局面已经形成了，让人追悔莫及呀。此次北征，我大宋胜利了，自然就重新夺取了主导权了。霸主自然就需要有霸主的气魄，只要我们继续保持强大，辽皇就只能对我们摇尾乞怜。这和他国内有多少有骨气的人无关，形势比人强嘛，再有骨气的人也必须匍匐在我大宋的脚下呀。如果他们想要进东京城，首先就需要献上他们最珍贵的礼物。云峥笑道：“吸血？”哈哈哈哈哈哈！文彦博大笑：“云侯啊，莫要把这种事情说得过于血腥。我大宋物华天宝，富甲天下，不需要吸血的。”云峥摇摇头：“吸血是一种习惯，不是你愿意不愿意的事情。当大宋成为唯一一个安定富强的国家之后，财富就像水一样会自动流淌过来。于是嘛，富者愈富，贫者愈贫。当我们拿走人家最后一块遮羞布的时候，就要小心了。穷到极限的时候，生命就不值钱了。折得一身剐，敢把皇帝拉下马，赤贫的人是最可怕的。既然没有东西好失去了，也就不怕失去了。我宁愿和一个理智的将军作战，不愿意和一群失去理智的疯子作战。有人在意志促使下，他们总能创造出奇迹来。我甚至知道一群一无所有的年轻人，仅仅是依靠梦想就建立起一个庞大的帝国。你可知道，在他们奋勇作战之下，多少名将折戟沉沙，全都成为他们登上胜利之门的踏脚石啊。文彦博苦思冥想之后，不明白云峥说的是谁。如果史册上有这样的事情，他不可能不知道。但是看云峥的样子，不像是在说笑。云峥瞅着疑惑不解的文彦博，大笑着说道：“文公，相信我，这事儿真的发生过啊，我知道的非常清楚。”一头雾水的文彦博冲着云峥的背影大吼道：“别急着走，把话说清楚，不会是你杜撰出来的吧？”哈哈哈哈哈！云峥哈哈一笑，朝他挥挥手就走远了，嘴里哼着奇怪的歌谣。眼前不是我熟悉的双眼，陌生的感觉一点点，但是他的故事我怀念。回头有一群朴素的少年，轻轻松松的走远。文彦博猛地停下了脚步，云峥唱歌的声音口音之怪，他闻所未闻。他不由得想起密谍查到的那些消息，其中有一条说的就是云峥初临人间那怪异的口音。见多识广的文彦博在大宋已经生活了50年，身为官员，他听过无数种地方口音。云峥的口音一旦脱离了川音，就变得极为诡异。他的口音和其他地方的方言不同，每一个字都咬得很清楚，抑扬顿挫的自有一番韵味。这不该是一个小地方的方言，应该是一个大族才能有的语言。他停留在那里，凝神静听云峥的每一个发音，牢牢地把这些音符或者语言记在心中。这对有过目不忘之能的文彦博来说，并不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烈阳炙烤着大地，这是秋日最后一次发威。
当极北之地的北风开始吹拂的时候，统治大地的将会是皑皑冰雪。今年女真人的日子很好过，可恶的辽人被宋军攻打得节节败退，再也没有时间和能力来祸害女真人了，更没有辽国的使者敢踏上女真人的领地来索要海东青。今年到来的宋人商贾非常多，他们不约而同地要求女真人将海东青售卖给自己，为此他们不惜出非常高的价格。今天是海兰江流域普鲁毛朵部大王府下辖的女真部落开海市的日子，在渤海之滨的沙滩上，他们燃起了熊熊的篝火，还把野狼灰白色的粪便投进火堆里，最后把湿漉漉的树枝覆盖在上面，不一会儿滚滚的狼烟就笔直地窜上了晴空。这是一个讯号，召集那些停留在海上的商贾来这里交易，在狼烟升起的这段时间里，将有女真人来为商贾的生命和财产负责，海面上的商贾可以放心大胆地来到海边，享受女真人捕获的瘦肉以及那些多情的女真少女。在这片野蛮肃杀的大地上，每年唯有这个时刻是安全的，每年只有在这个时候才不会有野蛮的杀戮和抢劫，有的只有粗犷的歌舞和极度丰富的食物。女真人其实不太多，以前的时候强大的契丹人把强宗大姓骗至辽东，编入契丹国籍，称为和苏管。另一部分流居素墨水之北，宁江州之东，这些人就是生女真，黑水漠河后裔是生女真的主体。和苏管的女真部落在被辽人迁走之后很快就凋零了，那些习惯在草原上放牧，习惯在密林中狩猎的强悍女真，在去了以农耕为主的地方之后，经过百十年的同化之后，和苏管女真人很快就消失得无影无踪。那些躲藏在密林里的女真人，虽然经受了很多年的打女真活动之后，依旧顽强地活了下来。当辽人衰落之后，女真人真正迎来了自己的丰收年，慷慨的高山密林给他们提供了丰富的生活资源，偌大的草垫子上棒打狍子瓢舀鱼，就是他们富足生活的写照。哪怕是在三年之前，他们都不敢轻易离开密林来到草垫子水泡子附近，那些有着特殊爱好的契丹贵族会把他们看到的每一个女真人的头颅砍下来，最后制作成酒器，在奢豪的宴会上向来宾宣示自己的强悍。如今听说有一个更加强大的族群正在进攻契丹人，女真人对那个强大的族群非常感激，尤其是听说那些准备和自己交易的商贾就是那个族群的人之后，他们就拿出了自己最好的食物来款待远道而来的客人。宋人商贾的大船靠岸了，早就在海上待得全身长毛的水手一窝蜂地从船上跳下来，从同样脏乎乎的女真人手里接过烤好的肉块，就狼吞虎咽起来。不大的海湾里在很短的时间内就停满了船只，涌上海岸的水手护卫越发的多了，偌大的海滩顿时就成了一片欢乐的海洋。海面上传来一声低沉的号角声，所有的人都停下不断进食的嘴巴，齐齐地把目光投向大海。三艘巨舰出现在海面上，船头狰狞的骷髅旗正在迎风招展。明知道现在是海盗不抢劫的日子，那些商贾依旧胆战心惊地看着那三艘巨舰。几年不见，云月已经褪去了少年人的青涩，嘴上留着短须，
白净的面容已经被强劲的海风吹成了古铜色。他赤着脚踩在甲板上，眯缝着眼睛瞅着海岸上停止狂欢的人群，笑着说道：猪养肥了才好宰杀嘛，现在就让他们多高兴一会儿。皮匠似乎变得更老了，他身上只有一件葛衣，见少爷在和自己说话，遂笑道：不是养他们的肉，是要培养他们下海的胆子，只有下海的人多了，我们才能继续壮大。蓬莱、方丈、瀛洲这三座海岛还引不起陆地上那些人的狂热兴趣，南海的珍宝才能引发新一轮的下海热浪啊。皮匠笑道：少爷，大少爷要的桃花岛我们已经准备好了，就等大少爷回来，只要大少爷和夫人以及小少爷们上了桃花岛了，我们就要封锁掉海面，休养生息了。封锁不掉的，大宋水军已经开始造大船了。据说这些人和江河里面的那些垃圾水军不同，完全是按照新军体系打造出来的，将来一定会和我们起冲突的。皮匠拍着身边的炮筒子大笑道：哈哈，当初啊，为了把这些重家伙装上船，我们不知道耗费了多少心力呢。如今大少爷要回来了，二少爷你也不可能去帮大宋啊。按照大宋将作剑的那群人的德行啊，100年都把火炮装不到船上去呢。云月只是笑笑，他不觉得皮匠的话有什么好得意的。大宋如今真的成了一个巨大的猛兽，一旦上了正轨之后，不用谁去推，他自己就能烟尘滚滚的把所有挡路的人全部碾成肉泥。毕生这个老家伙的活字印刷现在已经从泥活字变成了铅活字，最要命的是这家伙把圆盘剪字法也给弄出来了。东京市面上甚至出现了第一家在云月看来属于真正意义上的工厂。只要大宋继续保持繁华，人们的要求就会日渐提高，速度、效率这些东西都会慢慢的一一出现，最后被富有归纳精神的宋人整理成一套完整的体系，那样的话大工业时代就会降临。云月不敢忘记四大发明中的三项就是在这个大时代里产生的。宋人的对财富的渴求让他们的创造力有了一个质的飞跃。云家把自己的目标定在海上，就是希望自己两兄弟能够在这个古怪的时代里好好的活下去。云月早就发现，无论自己多么努力，也无法融进大宋的社会。就算哥哥的官职已经做到巅峰了，从一个旁观者的角度来看，云家依旧和整个东京格格不入。左准舵，我们继续南下。伯伯邀请我们去参加他的族群成立大典呢，时间已经不多了。皮匠叹息一声道：哎，他这是在自寻死路啊。如今的女真人没了契丹人的压力，开始纷纷自立了。分布在辽河中游一带的北女真自立为北女真国大王府，分布在辽东半岛上的那些女真也设南女真国大王府，鸭绿江女真在兴平一带设鸭绿江女真大王府管辖，分布在长白山一带的长白女真部设立了长白山女真大王府，我们眼前的普鲁毛朵部把海兰江流域的生女真聚集在一起自设普鲁毛朵部大王府，更不要说女真人的大英雄克里波在鸭子河发起了召集令了，要天下女真人都必须听从他的召唤。去鸭子河会盟商议成立女真国的事情，
伯伯这时候擅自成立完颜族，一定会成为众矢之的的。云月笑道：“呵呵，不碍事的，我大哥会支持伯伯的。李长已经去了伯伯的驻地，有大宋支持，伯伯可能会成功的。”皮匠疑惑的道：“当初在雁门关的时候，李长非常的讨厌伯伯呀，这点老夫还是能看得出来的。就算是他表面上和蔼可亲，对伯伯照顾的无微不至，但是当伯伯转身之后，他看伯伯的眼神就是冷冰冰的。如今大少爷马上就要功成名就隐退了，李长未必还会像在雁门关时候一样去照顾伯伯。我甚至觉得李长来意不善呢。”云月皱皱眉头，回头问奎木狼：“收到我大哥最新的信签了吗？”奎木狼躬身道：“没有，二少爷。”鸭子河畔，人头攒动，克里波手里捧着粗瓷大碗，一碗碗地将清冽的酒浆倒进血盆大口，酒精在他的胃里燃烧，却不能让他醉去。女真的好汉们今日会盟于此，让那些懦弱的宋人好好看看女真好汉是何等的彪悍。一个雄壮的女真人被刚刚解开绑缚的巨熊一巴掌拍飞，人在空中就已经开始呕血，却博来现场的其他女真猛士的嘲笑，挣扎两下就捂着断掉的胳膊狼狈逃窜。一个光头大汉从巨熊的背后死死地勒住巨熊的脖子，在巨熊还没有来得及用爪子去切割大汉的胳膊时，他已经攀上了巨熊的后背，两根手指抠进巨熊硕大的鼻孔，猛地一发力就将巨熊的鼻孔给撕裂了，而他却跳下巨熊的后背打了一个滚之后跑开了。狂怒的巨熊人力而起，撕裂的鼻孔上血流如注，失去理智的巨熊满眼都是那些可恶的人类，探出锋利的爪子咆哮着向人群冲去。那些灵巧的女真猎人围绕着巨熊打转，一会儿用长长的木棍把巨熊绊一个跟头，一会儿用粗制的盾牌护住身子滚到巨熊的身下，在他的腿上刺上两刀。巨熊的爪子撕开了盾牌，正要把身下的女真人拍成肉酱的时候，一根粗大的木棒却敲在他受伤的鼻子上。克里波再往嘴里倒一碗酒，两颗被酒精炙烤的赤红色的眼珠子显得越发狂野。宋人，你看我女真猛士雄壮否？李长端着酒碗，不紧不慢地咂了一口道：“果然是雄体之士。如此猛士，能否摘下玉柳红鸡的狗头？”“还不行。”“为何？难道你没有看到我们的勇士吗？”克里波直指躺在地上奄奄一息、吐着血泡泡的巨熊问道。李长看了巨熊一眼，惋惜的道：“哎，糟蹋了一张上好的熊皮呀。”克里波大笑道：“哈哈哈哈哈！小气的宋人呐、啊，要熊皮我们多的是，只要你们有足够的粮食，要多少熊皮都有。”李长环视一眼围坐在自己身边的各路女真首领，遗憾的道：“我看到了北女真的猛士、南女真的猛士、鸭绿江女真、长白山女真、海兰江的女真也来了，为何不见女真人中的雄鹰蜿蜒勃勃？”克里波愤怒地挥挥手道：“她算什么女真？不过是一个马贼而已。在我女真国建立，
定会将这个马贼绑缚在长白山顶，接受地狱寒风的侵蚀，如此他才能知晓什么是英雄。李长伸手从草地上抓起一把泥土，仔细地嗅了一下，然后对克雷伯道：当年在鸭子河，有10000多名我大宋的猛士战死沙场，这泥土啊，至今闻起来还有我大宋儿郎的血腥味啊。克里波啊，听说当年你是第一个撤出战场，动摇了军心，才让我大宋儿郎孤军血战，最后全军覆没的。克里波闻言愣了一下，你说什么？李长端起酒碗，眯缝着眼睛，缓缓地将碗里的美酒倾倒在地上，对克里波说：两军交战正酣，克里波临阵逃脱，醉在几何。克里波四处瞅瞅，只见漫山遍野都是女真人，不解地看着李长道：你要治我的罪？李长笑道：老夫在大将军帐下行走多年，从未见过有谁在临阵逃脱之后还能活着。克里波带着玩味的笑意，把李长的话翻译给了其余大王听，在座的所有女真一起哈哈大笑起来，有些人甚至笑得眼泪都流出来了。克里波拿起一根羊腿，狠狠地撕咬了两口，然后看着李长道：宋人的饭食做得不错，论起打仗就只是一群胆小的傻狍子，能惩罚女真猛士的只有长白山神，不是你们宋国的那个小皇帝。李长，想要和我论功过，让云征亲自来。李长嘿嘿笑道：杀鸡焉用牛头。克里波笑着拍拍胸膛道：哈哈哈，你现在就可以来施行你的军法了，老子怀疑你有没有这个胆子。李长在早就安静下来的女真人面前缓缓站起身，背着手看着近在咫尺的鸭子河道：已经在实行了。克里波的眼珠子左右转了一圈，正要下令捉住李长，却发现四周的女真人接二连三地摔倒在地上。大吃一惊的克里波从身边的草地上抄起斩马刀跳了起来，只觉得头晕目眩，呼吸急促，腹中竟然痛得厉害。努力地睁大了眼睛，死死地盯着李长道：你下毒了？在亲兵的护卫下缓缓后退，李长笑道：勾稳。克里波用斩马刀的刀柄在自己肋下死命地撞击一下，张嘴吐出一大滩带血的污物。不等污物落地，克里波雄壮的身体就向李长冲撞了过来。其余女真人也发现不对劲儿，纷纷握着武器摇摇晃晃地向李长发起进攻。克里波的身体撞在宋人厚重的巨盾上，发出一声巨响，一面巨盾竟然从中折断。不等克里波起身，两杆长矛毒蛇般的从巨盾后面刺了出来，深深地扎在头晕目眩的克里波腿上。克里波努力的一个大翻身朝后倒去，鲜血飞溅着不断的在地上滚动。白鸭拉一憾，克里波终于抛弃了尊严，大吼出声呼叫亲兵。几十个中毒已深的壮汉努力地冲过来，却在密集的箭雨中纷纷倒地。那些原本散落在各处为女真人做饭的宋人，
不知何时已经集结成军，正在有条不紊地射杀面前的所有女真人。一彪骑兵从不远处的宋人驻地飞快出来，很快就形成一个弧形，将鸭子河畔的几千女真人围拢起来，缓缓地向内挤压。被顿阵包围着的李长狞笑着看见一个个女真人倒在弩箭之下，即便是最勇猛的女真人，在毒药的牵累下，连平日里一成武力都施展不出来，只能无助地呐喊着向包裹在铁甲里的骑兵发动决死冲锋。更多的女真人惊惧地向后退，等到冰冷的鸭子河水浸到腰部，才知道自己已经无处可退了。秋日里的鸭子河水水流湍急，咆哮着向大海狂奔，根本就没办法求渡。克里波无助地坐在地上，腹中剧痛榨干了他所有的力气，双目流着血泪，眼看着宋军的骑兵用长矛将趴在地上的女真人一一刺死。直到现在他才晓得那些宋人为什么会主动承担做饭的事情了。我以为我们是朋友，克里波大声地向李长嘶喊。李长来到他的附近，笑着说道：我们从来就不是朋友，高贵的宋人不和野蛮人做朋友，我们要的只是臣服。我们臣服！克里波看着一个女真猛士被宋人骑兵的长枪挑起来丢在沙滩上，声嘶力竭地吼道。李昌怜悯地看着克里波道：你们不会臣服的，至少你克里波是不会臣服的。你们血液里流淌的蛮人血性会告诉你们被人统治是痛苦的，否则你们也不会抗争到今天了。绝望的克里波双手垂着大地，无助地大吼着要那些正在杀戮的宋军住手，却起不到任何作用。他似乎记起来了什么，从怀里掏出一颗明光正亮的火药弹，就着身边的火焰点着之后就丢了过来。李长的亲兵队长笑了一声，伸手就抓住了火药弹，将吃吃作响的火药弹引线含进嘴里，用口水弄湿了引线，然后拿着火药弹在手上抛两下。宋人的火药弹不会杀宋人的，下回记住了，要把火药弹投掷到近距离的敌人群里，记得等引线燃烧到根部再投掷。克里波反常地安静了下来，开始张嘴唱歌，一边歌唱一边努力地向鸭子河爬去。李长就跟在后面，他让宋军停止了杀戮，算是给勇猛的克里波最后的一丝体面。跟随克里波唱歌的女真人越来越多，他们搀扶起克里波，相互拥抱着向鸭子河深处走去，直到一个浪头打来之后就消失了踪影。郎君，蜿蜒伯伯来了，距这里不足20里。眼神盯在鸭子河上的李长淡淡地说道：把所有的尸体丢进鸭子河，我们等伯伯来。今天是女真人的大日子，一个个松散的部落就要凝聚在一杆旗帜之下，为这个种族的未来奋勇作战了。被人家当作野人的女真人，从此就要变成一个正式的国家了。有了国家的保护，打女真这种残酷的游戏将一去不复返了。蜿蜒伯伯跨坐在奔驰的骏马上，胸中热血激荡。克里波发出了召集令，全天下的女真首领都会聚集在鸭子河畔，推举由女真人自己选出来的王，
从而完成女真一族历史上最重要的一次变革。克里波想成为女真的王，完颜伯伯非常清楚这一点，他对此没有过多的抵触情绪。按照他的看法，不论是谁，哪怕是一头属于女真人的猪成了王，完颜伯伯也会发自内心的拥护。重要的是，女真人中出现了真正的王，而不是通常意义上的首领。有了王，女真人就会拥有自己的国家，所有的女真人就会真正的在王的旗帜下繁衍生息。完颜伯伯研究过很多族群，他惊讶地发现，凡是在历史上留下名号的，都是建立了王朝的种族，哪怕这个种族的王朝只是出现了一瞬间，历史上都有记载。那些没有产生王朝的族群，即便规模再庞大，也没办法在历史上留下一星半点的印痕。向老师请教之后，才知道历史收入王朝记录是有要求的，没有建立王朝的族群不过是一盘散沙。完颜伯伯知道自己才是最合适当王的人，克里波不合适，别的族群的大王们也不合适。克里波连成立王朝的意义何在都不知晓，如何能带领女真人从蛮荒走向文明？回头看看跟随在自己身后的女真猛士，完颜伯伯轻轻笑了一声，自言自语道：也罢，王权先放在克里波那里好了。一声鹰唳惊醒了沉思中的伯伯，自己亲手豢养的海东青正在高空中绕着圈子，这说明在鸭子河畔有很多人。一想到女真人这场从未有过的盛大会议就要开始了，伯伯的心立刻就变得火热起来，狠狠地抽了战马一鞭子，加快了自己前进的速度。一行200人如同龙卷风一般绕过了亥氏的密林，鸭子河就在眼前。海东青猛地发出一声凄厉的鸣叫，伯伯惊骇地抬头看去，却看见正在低飞的海东青一头从天空中栽倒下来，他的身上插着一只硕大的弩箭，这该是小型巴牛弩的弩矢才对。列阵！感受到危机的伯伯在第一时间勒住战马的缰绳，200骑士随着他调转马头向唯一的一处高地狂奔。咚咚咚，沉闷的鼓声从密林中，从高坡后，从鸭子河畔，从自己的来路传来，这是被包围的征兆。克里波，你怎么敢？